民众过年前总会来个大采买，蜜饯、脱水蔬果和椰子品也是许多民众过年常吃的食品。不过卫生局就抽验到市面贩售的酸菜及酸菜叶检出漂白剂二氧化硫超标，泡菜也有防腐剂超标的情形，已请所辖卫生局办理查证，依法处办。那在这次检验的结果里面，40件有5件的不合格，那不合格率是12.5%。那主要检出的项目是漂白剂二氧化硫的一个残留跟防腐剂的一个苯甲酸的一个超标。那不合格产品我们已经令贩售场所在第一时间进行下架。那在这些检出所谓的漂白剂跟防腐剂不合格的部分，是依据我们食安法第18条的规定哈，那依法可以处新台币30,000到300,000元的一个罚款。那我们这次检出的两个项目哈，一个苯甲酸的部分哈，那事实上它是我们常见的一个食品防腐剂，那它在食品中是可以抑制微生物生长，然后延长它的保存期限。但是如果过量的食物的话，是会造成腹泻、胃痛跟心跳加快的一个状况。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在检验漂白剂亚硫酸盐是以二氧化硫的一个残留作为我们的标准哈。那这个部分如果食入的话，可能造成呼吸困难、腹泻跟呕吐，那尤其是对气喘患者的影响会比较大一点哈。所以这部分的话，事实上在我们的监测的时候都会进行相关的一个严密的一个检验跟所谓的下架回收的一个状况。那在这边的话，台北市卫生局是要呼吁我们相关的业者哈，他其实在制造这样的这一类产品的时候，要注意我们食品添加物的使用范围，它跟它的限量规格标准哈。那整个过程之中也要注意到制作的一个卫生。消费者除了可以留意卫生局公布的检验作为购买依据外，也要优先选择接近食物原色且避免过于鲜艳有刺鼻味的产品，更要适量食用加工物，掌握自己的身体健康。记者温俊台北报道。